过春天。我们在房间里过春天，我们在电话的忙音里过春天，我们在突然响起的敲门声里过春天，我们在痉挛的手指里过春天，我们在胡萝卜的梦里过春天，我们在死亡的阴影里过春天，我们在思想的破布上过春天，我们在寂静的废墟里过春天，我们在三月和四月里集体演练，同时前倾，同时崛起一万张嘴巴，顺从地打开又合上，在那一瞬间，我们粗暴地吞咽一整个春天，又像是一起哀悼那被失去的春天。到梦把石头浇筑成春天的遗迹，我发现废墟的中心是柔软的。